态啊。有对，又叫急从神嘛，缓从门，急从神，知府知识时间出发就概率就高，没错，说的很好，说的很好。急从门是吧？我们先讲一个桃花局的步法吧。这里边单身的都比较少了哈，单身的都来这里了，发财的讲，没事儿。我是看我们已经2点，已经1个小时20分钟了。桃花的比较简单，讲完桃花的我们休息一下，然后直接讲发财的。哎呀哈，亲戚单身的多，好呀。这里边啊还是一样，哎呀，我跟你们讲卦的时候，你们要慢慢的要适应我的节奏哈。就是呢，我们干什么都有依据，对吧？先不用说其他的，影响我们去做事情的，用3个维度去讲，对吧？古人经常在讲天时、地利，不是人和了，就是人，对吧？这个利也对啊，就是地方嘛，地理嘛哈。假设，因为只有这3个，这个人就是当事人嘛。你要办成一件事情，是通过这3个点，合适的时间、合适的地方，然后你去办了，它就成了嘛，对吧？我们假设这3个，一件事办成是100%嘛，对不对？把它分成3等份儿，3等份儿啊，分成3等份儿，是不是每个都是33.33333嘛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就33，这个没有问题吧？没问题啊。我们要去调整天时，是不是有点难？我把明天调的下了雨，是吧？我去跟一个姑娘去会，然后正好拿把伞，这个有点难，对吧？有这样的本事哈，但是我们普通人有点难哈。我调一个桃花局，可以吧？好，这个是可以。这个我坐家里等着，我看能不能天上掉下个林妹妹，我调个桃花局在家等着。那么你的概率只有多少？33吧？你调了桃花局了嘛，对吧？假设我们就是比例是这样子的嘛，我就坐床上等着让他下来，就是下来你也不敢要，对不对？那么所以需要我们人也要走出去，对吧？我们不能宅在家里，我们要去参加一些异性之间的一些运动、一些活动，参与进去。参与进去就一定有吗？不一定吧。但是我们的概率到多少了？我踢你2脚，对不对？是66.666，就67%了，是不是？那我们是从多少上来的？我们从0到了67了，没错吧？是那如果光调了，说是老师，我按你的方法调了，还是没有，没有也正常，对吧？你人得动你去路上走，你都会碰见异性的概率大，对吧？你老在家里对着电脑对着手机，
玩命刷视频，玩命玩游戏，是手机里姑娘也多，但是他出不来啊，是吧？没有用，所以要这样子，明白吧？这是逻辑哈，不要说调了怎么没有用啊？应用于财，应用于文昌，都是这个逻辑，没有问题啊？好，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就解决了大问题了。桃花局我们先找位置，位置呢，我们的八字是不是年、月、日、时？你们觉得我们应该以哪个点来去找？月就是零，哪个月或你们可能找自己的八字里边按哪个去找？想想。有一个跟我学八字的人说：“苗老师，我们是不是应该从日找啊？”他说：“那看桃花不是都是以日干来去看的吗？你们觉得对吗？”哎呦，真有说用日的啊！哎呀，好多用说日的，给你们点赞。你们说错了啊，时间点太小，时间点太小，我们要用年，要用年啊，用年，年上面有干，有支，干是显出来的东西，干啊是显出来的东西，支是藏起来的东西。干为动的信息，这个为静的信息。干为天，支为地，是不是？阳、阴，我们挑哪个好用？告诉我。调哪个好用？来，线上的同学都动脑，这样子大家一次性就能记住。而且我希望你们是什么呢？我们做事情要有逻辑性。为什么？阳用的干是吧？还有没有不同意见？有没有不同意见？我们是准备调什么？告诉我。我们天人地调什么？地啊？我们天人地是调地哈，所以我们要用支，好吗？阴是阴桃花，不是阴桃花，哎呀，不是阴桃花，所以我们要调支啊，要把一些静的东西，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让它有这种气息了，有这种磁场了。调干马上就飘花不行啊，所以我们调的是支。那好，又用到三合了哈。巳丑亥卯未啊，寅午戌，你看你们要能经常把念叨这些，张口就来。申子辰，这是我们的12属相，三合局。巳丑桃花在午，亥卯未桃花在子，寅午戌桃花在卯，申子辰桃花在酉。什么意思？
就是属蛇的、属鸡的、属牛的，桃花在5位啊，这是一个位置。这个位置是多少度呢？15度哈。属猪的、属兔的、属羊的，位置在子位，0度的两边，15度，都是15度哈。它能占15度啊！一会儿跟大家发一个罗盘，大家看一下它占多少啊？一会儿在群里跟大家发罗盘，因为我们是有24山，阳宅一般用24山，阴宅一般用20分金。所以24山是15度。为什么15度？因为一圆圈是360度，分成24份，一份就是15度啊。属虎的、属马的、属狗的，桃花在卯；属猴的、属鼠的、属龙的，桃花在酉。这是说的是什么呀？我们年命的，我们先把年命的给调出来。我们干事儿，记住，从来不从一个点干，对，要从2个起。我们先把这个找见之后，把这个布上，这个都简单吧？都懂吧？讲的都懂啊。好，往哪儿放？什么时候放？如果一个房子你一个人住，那就在哎呀，你这么讲我好失望啊。一个房子很大，你一个人住，那你就调，按你一个人调。如果一个房子里边很多人，你别在家调，把你爸的桃花给调出来了，明白吗？最好在自己单卧室里边调，或者单宿舍里调。因为你们家调的家里都出事了，那我可管不了啊。在宿舍里调没事，你同宿舍调出来不怕啊？你不能把你爸你妈的给调出来，你怎么弄这个事情，是吧？就闹笑话了。哎呀，老师喜欢开玩笑啊，不能生气啊。假设你的宿舍就是方方正正的啊，拉对角线，找到中心点，在这个中心点上去找我们说的午位啊、子位啊、卯位啊，就是你需要哪个位置找哪个位置啊，不需要把4个全找出来，你需要哪个位置找出来，这就把位置找到了，是吧？你看这个地方，这是我们就把位置找到了。有的房子虽然房子不大，形状还挺奇怪，五边形的没有，哪有你说的？有时候会有这样子的，缺角，
要找对角度啊，对呀、所以我们呢看缺的这块或者多的这块的大小，如果说是就这么一点点，就忽略的啊，少这么一点也忽略的。如果很大啊，教你们一个数学公式，哎呀，你们又更难了。我告诉你们哈，告诉你个最简单的办法，拿个纸板。对，那你要会用软件，当然简单了，软件上一套就出来了，就找见了。如果不会用软件工具，你就拿一个这样的纸板，按这个等比例哈，你别房子几十米你也画几十米，就是按这个比例同比例的画出来，拿个东西在那儿顶，看怎么能把它顶起来是找见中心点，这是最 low 的办法，又是最实用的办法。那高级的当然在电脑里边，如果你会用画图软件，分分钟就找到了，数据一输就直接中心点就出来了。啊，那你再高级，那就真给你个数学公式，你来算出中心点在哪儿啊？啊，那个弄完了之后说老师我不学了，就是数学不好，没考上好地方啊。这个找见啊，然后去量到那个地方就可以了。什么时间摆？什么时间摆？什么时间？看它在什么位，在什么位，假如在5位。又来了啊！那5位怎么？假如5位怎么摆？上午已经告诉大家怎么摆了哈。逢冲，冲摆。对，冲的或者直的，它的力量比较大。直日或者冲日，来去摆。摆什么呢？一定要摆真的花。对，而且是开的不错的花，桃花也可以，百合也可以，其实摆百合也挺好。百合一般6、7天开花，开的时候就有好消息啊，开。这是一个线路了啊，百合、桃花，还有好多的那种花，鲜花一定要摆真花，摆假花就麻烦了，摆假花就给你来个假人，要摆真的，这个的能量不够，还得加能量。我还有一句话，咱们再反复讲，什么的当年最大？是不是太岁啊？是吧？太岁最大嘛，是他管事儿的嘛，是吧？所以我们要把当年的桃花位要找到。今年什么年？癸卯年。今年的卯是什么？亥卯未，桃花在子。如果说你正好是这3个属相，摆一个就动了哈，因为这叫什么？这是叫临着指府之时了，懂不懂？啊，就是它本来就有动的信息。如果是其他的属相，摆2个地方，位置、找法、时间，
我跟你讲哈，我们要的是15度，你还大概就摆到别人家了，桃花就跟别人招到了，不能大概，要准确。度数是怎么？度数我一会儿发一个罗盘发到群里，大家看留下来看一下，知道了。是自己买的。嗯，罗盘要买怎样？不用要啊，不是，你就买那桶子。你只要知道度数就行，拿手机罗盘指南针去指一下就行了。你这找个女朋友还在弄个罗盘，成本有点高。嗯，行，以后要学风水的话可以买一个，是吧？这就是桃花的步法，用这2种方法，基本就有效果。我布过好多哈，除了他人没有动没效果，他只要人动就有效果。行啊，我们就休息一下。对，同时布啊，同时布。如果不在一个地方，同时布。